我这种做法全国也找不到几家。大家都知道单县羊汤有名，我敢说我的羊肉汤比单县那种羊肉汤更地道、更正宗。我就是土生土长的单县人，单县三圣河羊肉汤刘家宇是我的老师。我就这一种羊肉汤，一天都卖2万多。兄弟们，我现在是在山东济宁的金乡县，今天来吃一个老板毛遂自荐的羊肉汤。他说他的做法非常的特殊，一定是我之前没有吃过的。我们现在就过去尝一下。我们这个跟单县的羊肉汤是有区别的，我做了29年，也是师出名门啊。这个辣椒煮到这样就煮好了。哇，煮过的辣椒更红了，更红。对，这个辣椒我每年就得用几吨。这个都是羊油，鲜羊油，新鲜的羊油和辣椒炸在一块。这个就是做了个叫羊油辣子是吧？对对对，羊油辣子。哎，这种做法还第一次见了，在我们本地以前全手工的就这样做的。那这个辣椒不能用这个机器搅吧？以前我们也用机器打，我试过，不一样啊。纯手工的活就要手工干，你用机器打出来，它就不是这个效果了。我生意为什么这么好啊？这个是核心的东西，重中之重。全国也没有几家这样做的，但是我不怕累，也要把这个味道做出来。这就是我们捣好的辣椒，现在就要开始熬了。你这个就是用水熬的？对呀，这个就是羊油啊，羊油辣子啊，用水就是化开，起到化开的作用，化开再撇出来。把油再撇出来。对对对对，油轻嘛，油会飘上来。水跟辣椒就沉底了。现在这种做法不多了哈？不多了，全国也找不到几家。这种熬羊油的方法你们见过吗？它是用水熬的，水就跟油它是分开的它自动分开的。我们的汤就真材实料到这里，就是羊骨头、羊肉，不添加别的，也不加羊油，因为加羊油它就太油腻了嘛。这样就开始煮了，直接加自来水就行了。对对对对，加清水。码完骨头，我们要码羊肉，把羊肉也要码。直接码在这个骨头上的。对呀。这个看起来就有点像单县的那种风格了。对，跟单县羊汤有共同之处，也有不同的地方。像你这个一天正常能用多少羊肉呢？3、4个羊吧。一天要用3、4个羊？对对对，很正常的。到这个时间我们要加入老汤，昨天的老汤加进来。你这个也用老汤啊？对，每天煮的时候都留一些老汤，留一点老汤来出汤快。你指的这个老汤不是多少年的那种老汤就每天循环嘛。就像蒸馒头有面头嘛。现在就可以喝了，可以卖了，成型了。现在就要烧红汤的了哈。对，就用这个老汤做。我看你这里面好像都是羊杂嘛。这个汤是羊杂汤，也有羊肉汤。吃羊杂的多还是吃羊肉的多呢？都有嘛，大家口味不一样，吃什么都有。你这个羊油不是没有熬过吗？这个刚缺了也可以也可以用。这是我的秘方料，香料哈。对，就是盐和材料面。我们把这个熬好的在那边卖，有专门有出汤口。这个就好了哈。哎，这个就好了。这个羊杂汤现在怎么卖的？15块钱，馒头免费。哇，满满一碗啊！那给你舀了过来。大家看一下这一份15块钱，哇，这个量还可以哦。挺实惠的。挺实惠哈。冬天好像吃羊杂的人比较多一点哈。对，今年四季都有。这个自己加点香菜，那什么大葱啊，这个加进去香啊。葱花香菜。带碗羊杂汤。帅哥他家这个羊杂汤味道怎么样？哎呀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一个礼拜至少来4次，它味道正宗嘛，味道正宗，你喝完以后就忘不了。加点灵魂香菜。自己动手，打包这个也是15块钱哈。对，打包一样钱。这羊就成事了，不用做了。这馒头。没到11点就开始上课了。来了，几位。那你现在那种纯羊肉的是怎么卖的呢？纯羊肉的20，这个15，贵5块钱。老板，那你给我们来一碗这个羊杂。好的。我来尝尝。哇，这个红汤的看起来非常诱惑人啊。他这边香菜这个蒜葱都是自己加。这是大葱，来一点。他这一碗羊杂是15块钱，然后这个馒头是免费的，随便吃。哇，我感觉这个还是挺实惠的。哇，有点烫。哇，这个香，它这个你看着红彤彤的，其实它并不是太辣的。冬天来一碗这个羊杂汤还是过瘾的。这有羊肝、羊肚、羊血，这什么？这好像是羊头肉。你要给我选的话，吃羊杂吃羊肉，我还是比较喜欢吃羊杂的。他这一碗羊杂汤是15块钱，你们那边能卖多少钱呢？反正我们江苏那边如果说你列了25块钱，我估计是吃不到的，非常实惠。
而且关键它这个馍还不要钱。啊，这还有，这个好像是羊肠吧，它这个羊油辣子跟我们以前看到那个羊油辣子完全不一样，它是用生羊油捣出来的，所以你看它上面还飘的这个小油花、小油丁子，这个就是生羊油捣出来的，吃起来啊特别香。俺吃肉套娃传承了20多年了，我是第3代非遗套娃传承人。我做套娃现在已经56年了，还是俺这个原来那个古老干法。现在年轻的也都不干，也没学的，我只能教起他这活了。这不能小的失传了，都得传下去，传下去。大爷，这锅里面这个是什么啊？这是糖稀了，糖稀做这个糖瓜的原料。这是什么麦芽糖啊？哎，这个麦芽糖炒好了以后，把水分烤完了，开始做糖瓜。这个就是最传统的工艺了哈。是对的，传统的工艺。大爷，您今年有65吧？我今年72岁了，从那时候老人传留下来的，祖传。正常这一锅糖啊，要熬多长时间呢？熬4个钟头啊。4个钟头啊？哎，烧到啊，放在堆里啊，它有了香了就行了。行了。啊，这个要把火要立马要压死它了，这压死了。就我的徒弟，最年轻的，现在都54、55了。哦，都是您的徒弟？哎，都是我的徒弟。年纪大点的，现在就是7、8、5、6的了。年轻人现在没有干的，有啥活主意，人家不就出去打工去。干这个拔糖这个活呢，非常累啊，这个动力气的活非常累，拔不好再吃上，口感。这要不行，口感不行，很关键哈。哎，很关键。在这个架子上做糖瓜的时候呢，也不好干，所以这一步必须得干好，拔糖。他这个房间啊，雾气特别大，还门不能开，因为它要保持这个温度。这一步叫这个做糖瓜的这个技巧在这玩意啊，手行现在是叠糖的意思啊，叠糖是吧？叠糖啊，像这个来回拉要拉多少遍呢？拉8遍啊，这就把它合起来了。哎，大爷，像这个糖啊，拉完了以后能拉多少个气孔呢？32个，一个不少。我做这糖瓜又脆又甜，口感非常好。不是你的，假料干错的，不是你。对，现在是零下几度啊，这边还用个大风扇在这吹，让它快速的凝固。哎，啊，这个是最后一个程序，蘸芝麻。这个就是非物质文化遗产城楼的糖瓜，这个是大的，超级大的糖瓜。有没有点像那个篮球？这个糖瓜啊，开瓜的时候啊，感觉是最好的。哇塞，这个大的跟那个小的还不一样，一下子还砸不开。看一下啊，哇，糖瓜啊，吃的就是它这种酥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里面都是有多少个孔的，能听到吧？嘎嘣脆啊，浓浓的麦芽糖的香味，非常的香。而且呢，它这种甜啊，不是那种白糖的甜，不是那种齁甜，就是那种清香的甜味，非常棒，特别香。过年啊，我觉得买一个这大瓜，放在家里面啊，寓意也特别好，团团圆圆嘛。